那在接续昨天所讲到的这个部分，在昨天呢主要提到了修持观修的这个部分。那修持的方式当中，最主要有止跟观这两个部分。在止的部分呢，昨天已经谈到说，介绍到整个止的禅修，它要如何来修持的方法。还有呢，例如要止息各种的粗的、细的妄念、分别念等等，并且修止的时候，如果有昏沉的情况出现，应该如何来对治等等。那么止呢，最主要为什么要修持止的禅修？它的目的是为了帮助我们的观，或者叫胜观呢，能够更清晰、更稳定，所以我们会先要修持止。但是只有止的话，只有止而没有观的话，它没有办法不太能够帮助我们消除烦恼或者增长智慧。但同时呢，只有慧它也不够稳固，就是只有胜观而没有止的禅修的话，那这个胜观它也会不够稳固。所以呢，止跟观是首先要有止的基础，再进入观的修持。那么观的修持当中有很多种方法，但总的来说，观呢主要是直观自心的意思。我们在做止跟观的禅修的时候呢，有一点是我们需要知道的，是很重要的一个部分，也就是在梵文里面呢，称这个止叫做 shamatha， 称观呢叫做 vipassana， 有这两个词。但同时我们看到在印度的，比如说印度教的行者呢，他们禅修的时候也有这个止跟观，就是他们也会用 shamatha 跟 vipassana 的这样一个名词。但同时像我们大手印来讲，或者金刚乘当中也会提到有止跟观，就是 shamatha 跟 vipassana。那可能有的人就会觉得，既然名字一样，那他们是不是里面的意思也是一样的呢？但是虽然名字是一样的，但是呢，它在实修的要点上还有内容上呢是有不同的。所以在以后各位可能会听到说，诶，印度教里面怎么也有止跟观的禅修？但我们要知道，它的内容呢是跟我们密乘或者大手印的止跟观的要点是完全不同的。同样在讲到说南传佛教当中呢，也有提到，那虽然他们不是用梵文，他们是用巴利文，但是大致也是差不多，他们叫止跟观，就是 shamatha 跟 vipassana。那我们也会觉得说，这是不是跟在大手印当中的所谓的止跟观是一样的呢？但是虽然名称一样，它的内容要点还是不同。譬如说在南传呢，特别注重的是观修无常，观修轮回的过患，轮回的各种的坏处，还有观修苦集灭道四谛或者四念住的修持等等。但是因此呢，虽然说这些名字是一样，但是要点是不同的。所以在金刚乘或者大手印里面来讲的修持的要点，主要是以整个一切万法为空性为基础，而将这个万法为空性的义理呢，透过一种更直接、更快速的一个道路，也就是直接证悟心性观这一念心的这个方式，而降服自心，降服我们的烦恼。那透过我们的烦恼得到了消除，我们自然就能够证悟到万法是空性的这样一个道理。所以所谓的万法的空性跟我们自心的空性，我们在刹那间我们会觉得好像两者是一个不同的，是有大小之分的。但事实上，当一个人证悟心性的时候，会知道自心的空性跟万法的空性的本质是一样的，其实是没有任何不同的。就像是在《入菩萨行论》里面有提到一个偈文说，具止诸圣观能灭诸烦恼，就是具备了止的各种圣观，能够消除各种的烦恼。所以在首先呢，我们需要做的也就是止的部分，也就是心要有一个平静的静分的部分，静的这个部分我们要得到。如果说没有这个首先稳定的平静的这个部分的话呢，那我们的观也没有办法很清楚。相反的来说，当我们的心已经有平静的部分的时候，这个观在
观修的话，会更加的清楚，更加的明白。而当这个观能够明白的时候，圣观的智慧就能够展开。当具备了观的智慧的时候，就能够消除烦恼，消除我们各种的恶念。而不仅仅是这个圣观的智慧升起能消除烦恼，同时呢，它也能够帮助我们证得各种善的功德，还有各种的智慧呢能够开启。所以当我们在禅修时，如果首先心不稳定的时候呢，就要做止的禅修。但是我们要知道，整个禅修的重点呢是观，是圣观的观。那么在修持止观的时候，就像达波扎西南格一位大师在他的一个禅修的口诀当中特别提到说，我们一开始要找到一个就是静分，就是先要得到一个心的稳定的部分，叫静分。那么但是在还没有进入止的修持之前，如果我们能够把握住身体的这些要点，像昨天有提到的七支毗卢做法等等，如果先具备了身体的要点，并且呢长时间的，就是稍微长一点时间的保持身的要点的话，也能够帮助我们找到心的一个平静了。所以就算你没有进入止的禅修，只是身体的要点把握住，也能够帮助我们心得到一个平静。所以说身体的要点是非常重要的。这个身体的要点在昨天有提到过了，它的其中一个重点就是说，当禅修的时候不要太紧绷我们的身体，要放轻松，这是身体的要点。所以呢，就在这样子，首先要有静分的部分，心的一个平静有了的基础之上，就要开始做观的修持。所以这就是在昨天谈到的第17个偈文，说要数数观察无可见之心，不断的直观自心。那这里所谓的观察，并不是一种研究思维哦，而是说直接去观看我们的心。那么接下来要谈到的是第18个偈文。18个偈文是指在我们观察心的时候，要对于这个心是一种这个圣观呢是要完全的一种了解，对于自心我们要有完全的理解，清晰的一种了解，不再有任何的疑惑。所以什么叫做一种根本的了解，或者一种完全的一种了解呢？是指说，举例来讲，就好像我们可能怀疑有一个人是小偷，会觉得他可能是那个小偷，不过他有可能不是。所以当你在怀疑的时候，这时候你要什么叫确定的了解？就是你找到所有的证据，而且你真的确定就是他偷的东西。所以这种叫做一种完全的确定，从根本的一种了解。同样，当我们要观察我们的心的时候，我们会觉得心是这个样子还是不是这个样子，我们现在是一种很迷惑很不清楚的情况。所以在这个偈文告诉我们，是我们要非常清楚，从根本去确定这个就是心。所以在这里我们要确定完全的了解，要确定我们的这个心我们就需要透过数数的观察，就像之前第17个偈文谈到的说，我们要不断的观察这一念心。那第一句说观察，首先观察净时无尽为见心那这是指说我们平时的心的念头跟妄念非常的多，我们有好的念头，有坏的念头，有的时候会有一种很舒服很好的感觉，但有的时候又觉得很不舒服痛苦的感觉。我们有很多不同的经验，不同的各种的境各种的这些经验跟感受。但当我们去看这一些各种的境的时候，会发觉它没有一个真实存在，它都是心所显现的。所以根本呢在于这一念心。接下来第二句说寻找心时无心，心性空那由于一切的这些境，一切的经验，可以说都是由我们的心而产生的，而心性它本身又是空性的。也就是说，当我们在看这一念心的时候，会发觉它没有出生，没有驻留，最后也没有消失坏灭所以我们去看说它从哪里出生的，或者它驻留在哪里，或者它最后消失在哪里，我们会发觉找不到，它的本质是空性的。所以第二句说寻找心时无心，心性空，但是这个空并不是完全什么都没有的空接下来观察二者，二执自解脱。当我们观察这两者，也就是我们向外来看一切这些境或者我们的经验，
或者向内来看我们自心的时候，我们会这一切对于那么二执就是执着有一个外境的执着，第一个执着，第二个是执着有内心的一种执着呢，这两种执着都会自然的解脱。所谓的自然的解脱，就是指当我们能够看到心跟一切外境的空性的本质的时候，那自然的各种的烦恼、各种的恶念，它都能够解脱了，因为我们的二执的这种心已经了知它是空性了，那烦恼跟恶念也就自然能够解脱了。所以我们需要胜观的方法，就是这个原因。那么刚刚以上第一句观察境时无境唯见心，还有寻找心时无心，心性空，这两句呢，主要谈到的是心的空性的部分。那也就是说，一切的境也好，心也好，它是没有一个真实存在，它的本质是空性的。但是呢，它是空空的，什么都没有吗？或者说像是天空一般的空？所以天空的空呢，是它没有任何的作用力量在里面的。而我们心的空性并不是像这个样子的。我们心的空性是什么呢？第四句说愿能了悟光明心实相啊，所以我们心它具有一个光明，这里的光明就是有智慧的意思，就像之前谈到的有闻所成慧、思所成慧跟修所成慧的光明一样。所以从正面来讲，这种智慧的光明它能够升起的，同时像是我们的虔诚心、恭敬心也是能够升起的。从轮回面来讲，我们各种的贪心、嗔恨心也是由这一念心升起的。所以在这个时候，我们会看到说，心不是只有空分的部分，同时呢，它还有明分的部分，就是这个光明的部分。所以它在光明当中的本质是空性，但空性中能够展现出各种光明。所以对于这样子的一个心的本性呢，是这样子，空性又是明光的这样一个空性的心的本质呢，它并不是说心造作出来的一个东西，就是新旧的心重新造作出来一个东西，也并不是说我们一禅修之后呢才做出来的一个东西，或者我们常说心是空性的，这个空性也并不是说它本来不是空性，结果禅修之后把它变成空性了，并不是这样子，而是心的本来的面目，实际的情况就是这个样子。但是呢，我们的问题是，因为我们一直没有这样子去看我们的心过，我们也一直没有真正认真去观察、去思维我们这念心的情况。所以事实上，只要当我们一向内观这个心的时候，我们会发觉到所谓的实相，最后一个字叫实相。实相的意思就是它本来的面目跟实际的情况就是如此，并不是一个新造作出来的东西。我们看到在宝性论当中呢，也有谈到一个例子当然这并不是一个真实的例子，只是一个举例而已举个例子是说，就像是在有一个黄金，很大的一个黄金它之前呢就被埋到了地下，然后呢被各种的土、各种的沙呢盖住了，就这样子埋着有几千年的时间。但是我们说这个黄金的值，它的本质会不会变呢？是不会的。但是它却没有任何的用处，因为它被这些各种的沙土埋在地底下。那这个时候呢，有一个穷人，他搬来了这个地方，他也刚好就在黄金埋着的这个地上呢，他盖起了一个很简陋的房子，就住在里面。他下面有金子，他不知道，他一点也不知道，所以他还过着这样很穷困的苦日子。那这时候呢，来了一个很有神通的人，他一眼就看到说，诶，这个穷人地下有黄金，哎呀，他真是不用这样子过着苦日子啊，他地下就有黄金，但是他却不知道。那当然这个黄金他没有嘴巴，他不会说我在这里。那这个穷人他又没有智慧，又看不到这个黄金，所以这时候这个有神通的这个人呢，他的大悲心就升起了，他就跟这个穷人说，你不用再这样过苦日子的，你的地下呢有黄金，你只要把它找出来就好了。所以这个穷人呢就按照了他的指示把黄金找出来，并且利用这个黄金也开始过起好的日子了。所以就好像是宝性论当中这个例子是一样的，我们现在每一个人都具备了一个珍宝，就是我们自心的这个宝物，每个人都有。但是我们说心不会告诉你说我在这里，同样的我们自己又没有智慧看得到，
所以呢，也就因为这样子不认识这个自心的宝物，我们就在轮回当中一直受着各种的苦。所以这时候呢，佛陀释迦牟尼佛他出现，他就告诉他看到说，其实众生不用受这么多的苦在轮回当中，因为每一个众生他都具有这样一个珍贵的宝物，就是自心的这个珍宝，但是呢，众生却不知道它。所以这个时候，佛陀就为了众生呢，他开示出万法法性的本质，跟告诉我们什么是心性的本质。所以因此，当我们透过这样子了解心性法性而去实修的话，我们就找到这个宝物，就能够离开轮回，离开痛苦。刚刚以上呢是将止跟观的部分做简略的一个介绍，接下来这个偈文，也就是第19个偈文呢，是谈到说止跟观双运修持来讲呢，它有各种不同的一些名称呢，所以这里说此离作意即是大手印，此离边者即是大中观，此摄一切义名大圆满，愿由之一得悟一切义。那么首先谈到说此离作意即是大手印啊，离开作意即是大手印。什么叫离开作意呢？就是你不是作意，就是刻意的去想说啊，这个是空，或者这个是明等等，你不用这样子刻意作意的去想，而就是直观心性呢。因此这个方法就叫做大手印，它可以被称为叫大手印。那么同时此离边者即是大中观。为什么称为叫大中观？因为它是离开各种边的，比如说离开了只为一切是有的，这叫做长边，还有执着一切是无的，也就是断边。离开了这一切，也就是执着说一切物质实有，或者说的长边，或者是离开了执着一切空无的断边呢，它都离开了，所以叫离边，这个被称为叫大中观。那么一般在中观里面会有谈到非常多有关空性的这些哲学哲理，还有各种的逻辑理路哦，并且呢也会用各种的方式驳倒别人说不是空性的这些原因。但是这一切它所要阐述的本质，也就是空性的实相，其实就是大手印在禅修的东西是相同的，是本质是一样的。接下来再谈第3句说此摄一切义名大圆满了。那大圆满的方式可以说是在密乘当中跟大手印一样，一种禅修的方式叫大圆满。而大圆满呢分为有2个部分，一个叫本净立断，一个叫任运顿超，有这2种方式。那么任运顿超的部分是指方便道的部分，那么在本净立断的部分是指智慧，也就是解脱道。那这个就像是大手印当中会谈到直接观心的这个部分，所以这个跟大手印虽然用的文词上有些不同，但是它的意义是一样的。那就好像说大圆满有分这2个，同样我们说大手印当中也有分这种叫修持着火以乐跟明为方法的这种叫方便道的部分的话呢，也有，但同时也有一种叫解脱道，就是直观心性的这个方法的。所以同样在大圆满当中，它虽然也有任运顿超的这种方便道的方法，但是它也有本净立断的这种智慧直观心性的方法，所以说它也被称为叫做大圆满。那么第4句说愿由之一得悟一切义，这个之一的一，也就是知道心的实相跟本质。当我们了解到了这个心的实相的时候，就能够了悟一切的意义，也就是我们就能够降伏烦恼，就能够开展智慧，并且能够成就佛道。那么在这里有提到说愿由之一得悟一切义哦。那么在藏文里面它还有就是说要有一种信心，它有一种信心的这个词，就是说你要能够有完全的信心，说只要知道一个法就能够了解一切哦。所以这个意思是什么呢？就好像我们在修持的时候，我们有的人也会做像是四加行的修持，或者做很多本尊的修持，像是观音菩萨、药师佛、阿弥陀佛等等，或者其他很多很殊胜的本尊的观修，升起次第、圆满次第，能够做这些修持也非常的好。
但是呢，做这些修持的同时，一定要具备的是什么呢？就是大手印禅修的一个经验。因为大手印禅修的经验，它具备的利益是非常的大的。所以，或者我们也可以说，如果一个人只传修大手印的话，这也是可以的。但是他附带的也可以修一些方便的方法，比如升起次第的本尊、前行法、加行法也是可以的。所以意思是说，只修大手印的法是可以的。那如果修其他的那一些法门的时候，也一定要具备大手印的禅修的。同样，在谈到刚刚的大圆满里面来讲，它也有分两种，一个是本净立断，还有一个是任运顿超这两个。那有的人会修任运顿超的很多种方便法的各种方式，但是他们也强调说，一定要具备的是本净立断，也就是如同大手印直观心性的这个方法是一定要有的。或者修大圆满的时候，也可以是只修本净立断，也就是如同大手印这个直观心性的方法，而不去修其他的任运顿超的方法，也是可以的。所以这个意思就告诉我们说，知一得悟一切，要有这个信心，就是光是只有大手印的这种解脱到直观心性的方法，它就能够证悟其他一切的意义。所以以上呢是谈到了修持的方法，接下来是谈到说这样子修持之后会有什么样的果实呢？那在这里说会得到有两种果实哦，一种是暂时的觉受，第二种呢是究竟的证悟哦。那么所以第20个偈子首先所谈到的就是暂时的一些觉受一些经验感受而已。所以他是说，无贪着故大乐续不断，无执相故光明离遮障，无念超思任运自显现，愿生离情修受无间断。那首先谈到什么叫做觉受哦？觉受的意思呢，是指说当我们做了大手印的禅修或者禅定之后，会产生的一些经验跟感觉。那会有什么样的觉受呢？主要有3种，一个是乐，快乐的乐；第二个是一种明，清明的明；第3个是无念。这也是过去的这些大成就者们禅修而得来的经验。有的时候一禅定的时候会有这种快乐舒服的感觉，有的时候是很清明的感觉，有的时候是无念的感觉，所以有这3种。那对于这个觉受，一般来说这是好的，但是呢，它并不是究竟的一个证悟，并不是我们究竟要达成的一个果位。所以呢，重点在于有觉受升起的时候呢，不要去贪着它。例如说，第一句说无贪着而大乐续不断啊。那这里是说，有的时候我们会感觉到快乐，禅修的时候会有舒服、快乐的感觉，但是它能够持续不断，这是很好的。但重点在于说，我们不要贪着，我们一定不能够执着这个舒服的快乐感觉。因为如果你一执着这种感觉的时候，你就会想说我还要再来一次，还要再有这样的感觉，那你就禅修会造成很大的一个问题。所以当有乐的觉受的时候呢，不要执着它，这是最重要的。那再来第2个呢，是谈到第2种觉受，叫光明也叫明的一种觉受。那么这种觉受呢，它是好的，并不是不好的。但是重点在于，如果有这样的光明的觉受升起的时候呢，如果贪着它，我们要知道，这贪着它是没有任何意义的，而且也不会帮助我们达成任何的目的的。所以当我们有各种光明的明的觉受升起的时候，应该怎么做呢？应该无执相故，就是不应该执着这个相。所以这个相就是说，有时候会有光明的景象出现，你也不要贪着它。有的时候这个光明的相没有了，你也不用担心说它怎么没有了，也不需要。所以无执相就是不要去执着，而以平常心来对待这个光明的觉受。那么在接下来第3个觉受呢，是谈到说无念超思任运自显现它应该是超思放在前面，应该是超思无念任运自显现。这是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我们第3个觉受是无念的觉受，禅修时好像没有什么念头，你会觉得
这的确这是很好的。但当这种无念的念头、无念的觉受升起的时候呢，无念的任运自显现的这个时候呢，我们应该怎么去对治它？就是要超思哦，就是说我们不要去刻意的去执着它，叫做超思，也就是无念它是好，但是有念头的时候也不要担心，也不要害怕，所以说要以超思来面对这样子无念的情况。那么再来第4个就是愿生离情修受无间断哦，这里说。因此，我们发愿呢，离情修受，因为我们能够离开情，情就是刻意的意思哦，就是我们不要刻意的去执着说要有乐的觉受，或者要有光明的觉受等等，不要有这种刻意，所以要离开这种刻意的执着，而让这种修持的觉受就能够无间断下去。接下来呢，这个偈文是谈到说就近的果实哦，刚刚的谈到的是暂时的一种觉受，接下来谈到是就近的果实，就是正悟。那这也透过了发愿跟口诀的方式呢，一起来说，也就是第21个偈文说：善妙觉受贪着当下解，恶念迷惑自性界中尽。平常心无取舍与得失，愿悟离系法性真实地。那么第一句首先谈到善妙觉受的贪着当下解，这是指说之前第20个偈文谈到的，我们有乐明无念的觉受，这种被称为叫善妙的觉受。而我们对于善妙觉受的这种贪着，我们要有一种认识，就是要不要去执着它，也就是无论它升起也好，不升起这些觉受也好，它的本质呢都是空性的，都是没有真实存在。所以对于心的本质实相来说，有没有这些觉受，它是没有任何差别的。所以我们要有这样一个认知，所以叫做当下解。那么恶念迷惑自性界中尽，是指说透过了首先不执着这些觉受，同时呢我们一切的恶念各种的迷惑烦恼，或者粗的烦恼细的这些烦恼的幻象呢，都能够自然的融入空性当中，自性界中尽啊，就是融入空性当中。再来平常心无取舍与得失，那么这是指说我们需要做什么呢？我们需要做的也就是在噶举的特殊的一个用词叫做平常心了。什么叫平常心？指的它是指说我们的贪嗔痴这些烦恼的心吗？不是的，所谓的平常心是指那个没有造作的本来的自心的本质，本来面目的那个，就是叫平常心。所以你是不用去做任何的改变的。如果有造作的话呢，它就没有办法真正的证得。所以这里说你不需要去改变它，所以不需要做任何的取跟舍，你也没有任何的得与失在这个里面的。就好像之前谈到说宝信论举的例子，这个黄金埋在那地下是一样，这个黄金它的本质就是那么的好的，所以你不需要做任何的改变。所以这个平常心或者叫本来面目实相的本质，你也不需要去做任何的取舍，或者有任何的得失都不需要。所以我们发愿说，愿证悟离系的法性，还有这种真实的情况，愿我们能够证悟它。那么在接下来的这个偈文呢，是谈到了升起悲心的方法。那这个留在下午讲，早上就讲到这里。接下来是问问题。那么第一个问题说，如何对治追求境界的一种执着？譬如说上次禅修有光，这一次又想看见光，那没有境界的时候又觉得自己修得不好，那应该如何来对治它？那么这个对治的方法呢，也就是第21个偈文说的善妙觉受贪着当下解哦。也就是说重点在于，首先有这种觉受是好的，它并不是件坏事情，但是重点是不要去执着它。因为我们看到很多人因为执着了这种觉受之后呢，它造成他禅修的无法进步跟很多的困扰。他常常会觉得说，哎呀，我没有之前那个觉受不错，怎么今天没有了？所以就非常的难过。所以重点在于，无论有好的坏的觉受，我们都不要特别高兴或者特别难过，而就是继续的去修持，这是重点。接下来请问仁波切，这几天闭关在禁语的时候讲话了，
又在吃饭的时候买书、买香、买围巾，这算是娱乐吗？每次说话了才想起不能够说话，所以惩罚自己下午以后水都不给自己喝，这样算亲近或不亲近的守戒呢？听说有人闭了一天很清净的八关斋戒，往生就投身天道而成佛了。那闭关不清净会下三恶道吗？请仁波切大发慈悲原谅我们闭关做错的事，很担心。那么首先呢，你不用担心不会落入恶道的。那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首先我们要知道为什么要禁语。禁语的目的并不是说说话是一件恶行，不是这个意思，而是因为在闭关的时候，禁语呢能够帮助我们减少妄念，减少这些起心动念。当一个人的起心动念少的时候呢，他自然禅定就会禅修得非常好哦。所以说我们要知道禁语的目的是为了帮助我们更好的禅修，减少烦恼，并不是说说话这件事情本身是一个坏事哦。所以偶尔你说了一些话是没有关系的，这并不是恶业。第二个，您提到说买香、买书等等啊，那这个也并不是一件坏事情。譬如说，因为你买书呢是为了你要认识佛法，这是好事；买香是你为了供养三宝，所以这也是好事。所以这个并不算违反这个戒律的。那么另外有提到说，你还是担心自己有对于犯了戒有后悔的心。那么是说，无论怎么样，有这种后悔检讨的心，这都是好的。那也好好忏悔，这就可以了。敬请仁波切开示，在大手印禅修中，能观者是我们的心事，所观者亦是我们的心事。我们怎样可以肯定能观的心事是在正确的进行观修？谢谢。那么呢，首先呢，回答这个问题，第一个部分是谈到说，的确在有一些论点里面提到说，自己是不能够看见自己的，就好像入菩萨行论举个例子，他在智慧品当中有提到，这个刀他自己没有办法砍自己。那么但是呢，这是在作为一个有观者跟被观境的这样一种对立的讨论的情况之下呢，才会有这样子的一种说法哦。但是我们现在是在修大手印的时候，就像您问到说，怎么样才是一种正确的在观修，一种没有错误的观修啊？这是指说，我们有一句话说，自己对自己来，自己不会成为自己的。自己无法隐藏自己，意思就是说自己能够完全清楚地看到自己。比如说，如果是别人，你可能看不到，你会要问他说：“诶，你的心里在想什么？”那他才会跟你说他在想什么。但是你对于自己你是不需要的，因为你不用问自己说我自己在想什么，因为你自己的心是自己会知道的，你没有办法隐藏你自己的，所以。大手印的禅修是针对于向内观看我们的心就是自己能够认识自己。所以平时因为我们一直是在向外去攀援，没有向内来观看自己的心，所以这个时候大手印是向内来看自己的心。但是你不用担心有没有错误或者不正确，因为自己是可以说骗不了自己的，因为自己是完全了解到自己的，所以这是绝对不会有错误的。再来顶礼上师，请尊贵的仁波切开示，怎样才叫开悟或者是证悟？是否一定要经过上师的认证才算吗？还是真正开悟的时候，修行人自己会知道？第二个问题，我们知道修行大手印的前提条件之一是必须具备暇满人身，那么对不具备人身的，在其他道的众生（括号如鬼道或阿修罗道或天人道而言），能否接受并修持大手印？那么祈请仁波切久住尘沙，长转法轮。那么针对第一个问题，我们说开悟的或者说证悟的这种因缘呢，是有各式各样不同的。有的人呢是依靠了上师的口诀而得到开悟，可以说是听到了上师的一个口诀之后，然后因为这个口诀的力量而他证悟了心性。但有的人呢并不是因为上师的口诀，他也是可能是透过自己非常精进的一个修持，他认识了自心而得到了开悟。
那还有的一些情况特殊，像是那洛巴尊者的开悟呢，是当时帝洛巴尊者把他的这个拖鞋拿起来，在他脸上一打的时候，一巴掌他就醒过来了，他就证悟了。所以有各种不同的情况，但是总的来说，当证悟的时候是自己会清楚知道的，而这是不会有任何错误在里面的。那么第二个问题，那么的确修大手印最主要呢，这第二个问题是回答说，的确修大手印最主要是需要具备暇满的人身哦，这是也就是进入了佛门之后，然后呢具备暇满的人身，进入佛门而修持佛法。但是有一种情况，除非是说进入了佛门之后，也就是皈依了佛门之后投身到天人或者投身到其他地方的话，那有可能还有机会修持哦。但是最开始的时候，一定还是要先具备暇满的人身，并且皈依了佛门之后，才能修持大手印的。但是呢，虽然这么说，但是有的时候我们说得到上师的一种加持也是很有力量的。譬如说，仁波切他当时就亲眼有看到，就第16世大宝法王呢，他特别关心、特别喜欢小鸟，所以说他也对常常他的关心就是在对这些小鸟可以说给予他们口诀，给予他们教授一种加持。所以当时就有一只法王的这个小鸟，当它死了的时候，它2只脚还站在那个杆子上，然后呢，嘴巴还有稍稍往上抬，就立在那边一天都不动。之后呢，才慢慢软下去哦。所以这个是我们说一个人往生之后会有入定的一些征兆，就是会是立在或者说直在那一边的。所以，同样虽然它是一只鸟，一只畜生，但是它也得到上师的加持，它也能够在这个时候入定，会有这样的情况。那么，请上师开始，请问是否所有口诀都不需要上师口传？例如今次的祈愿文未经上师口传，已念108遍。那么，能够得到口传呢，得到这个加持，再来念诵，这当然是非常的好的。但是也不一定说，没有这个口传就不准许念诵，不会有的。而且你之前这样子已经念了108遍，这是非常好的。持诵大手印愿文时，是否可做直观禅修？如可做直观禅修，那应该如何来做？那么，事实上，在念祈愿文的时候，不需要这样子特别去做止跟观的禅修，比如说一定要每个字每个字你就去观它，不需要这样的，而是说平时你就可以念祈愿文的时候呢，你就是什么叫随文入观，就是随着每一个文字呢，你去想它的意义，然后去了解它，然后之后再做禅修，所以不一定是一边念就一定要止观的禅修的。那么请问仁波切，什么是万法唯心？那么它跟大手印提到的心性有什么关系？那么这两者的差别呢，在于说，所谓万法唯心呢，这主要是在我们说唯识的宗派当中会提到的一种哲学的见解，也就是说，这主要是谈到说不净的这个情况，说万法都是由心。是指这个不净实的这种情况，说万法是唯心的。但是在这里所谈大手印的心性呢，它是指说这个明空不二的自心本性的这个实相，所以它有的时候也被称为叫法性，这个心性。而这个心性呢，它是没有掺杂任何其他的东西，就是我们自己本来的这个清净本性，所以是有些差别的。那么再来一个问题，既然说老参及初学者皆适合修持大手印而以一门深入，那么大家依靠上师实修大手印就可以得到证悟成就。如此一来，那么我们为何还要去修其他的法门呢？譬如本尊法、观音法、念诵等等。谢谢，祈愿仁波切安康长久住世。那么最主要修持其他的法门呢，它可以帮助我们这个证悟心性大手印部分的一个增长啊。那么有的时候我们只修一个法门，只修大手印的时候，它有的时候我们可以继续进步，但有的时候呢，我们没有办法持续进步的话，也可以用一些其他的方法。那我们说，就像是这些本尊观修各种的方法，但它最后所达成的果位其实是一样的，只是方法不同而已。那比如说，透过这些方法，也在于消除我们的烦恼，增长我们的智
智慧或者培养利他的心等等。同时换一个角度来说，我们说得到成就呢有2种方式，一种是得到共同的成就，这是一般的成就；第二种是得到不共的殊胜的成就。所谓的共同的成就呢，是指首先不共的殊胜的成就是指说成就如同佛的果位或者成就的这种果位。那所谓共的成就呢，就是指今生的一些成就，比如说得到长寿、得到财富、得到各种这些情况，所以会有2种不同的成就的。然后再来，尊贵的创古仁波切，请问个人在家庭受八关斋戒是否需要举办受戒仪式或读诵藏戒文？如果显宗居士已受菩萨戒，在每日6斋日的斋戒中，可否参加工作或外出？是否只是过午不食即可？请仁波切开示，愿仁波切长寿健康。针对第一个问题，就是自己能不能够受八关斋戒哦。那么这是指说要得受八关斋戒，最好的是在于一个跟随一位上师、善知识面前呢，来得受八关斋戒。因为有这样子的一个依止的得戒的对象的时候，能够帮助我们持戒的时候更具有正念，而且不放逸，更精进，这是最好的。但是如果没有这样一位上师或善知识在跟前，那我们可以是对着前面有佛像，或者是有佛经，在对着佛像跟佛经呢，然后来领受八关斋戒也是可以的。那么如果也没有佛像的话，也没有佛经在，那我们也可以观想说前方有佛像三宝在前方而接受这个八关斋戒是可以的。那么第二个问题是提到说，那这里仁波切回答是说，首先受居士戒的话，显宗的居士戒的话呢，我们有说有5戒，就是5戒，所以有持守5个戒的，或持守当中4个、3个、2个，或者只持守其中1个的。所以当我们在领受居士戒的时候呢，就要有一个动机很清楚，并且确定说我能够持守几个，先确定，然后好好去修持，无论任何时候啊。那至于谈到过午不食的话呢，是指说，对于受居士戒来讲是不需要过午不食的。这样。请仁波切开始，在修本尊法或念诵祈请文时，常常无原因的流泪，有时候是大哭，哭的时候有长有短，这样的情况也有好一段时间了，大概2年。问题是：第一，这情况是否在修持过程中普遍会发生在弟子身上吗？会影响禅修的进步吗？那么首先呢，这种哭呢，它并不是一件坏事哦，它也代表是说我们的一种虔诚心，还有一种恭敬心，所以它并不是坏事。但是呢，重点是不要太过了，就是说太无法做主的这样去做。所以当你无法做主的时候，你就要提醒自己，告诉自己说，我不应该放逸，不应该这样子，我应该要保持正念，好好来修持哦。那么。那这也回答了第2或第3个原因了。那么再来，因为这次殊胜因缘下有机会念诵大手印祈愿文，因而有些好的觉受，但由于本身已有本尊法的修持仪轨，如果在日常修持时间中不足够修持2个仪轨，我可自由选择修其中1个吗？或者要得到根本上师的允许才可以？那么您可以这样子做，也就是如果这个本尊法是你之前发了誓言说我要修这个本尊法的话，那你就应该不间断的继续修这个本尊的法门，然后呢，再在你有时间的时候呢，再念这个大手印祈愿文，然后观修其中的内容，并且修持大手印等等。